拿出来。整了50个烟蹄子，今天咱们先入后抽，做个爆炒烟蹄子，美美的啃一口。用这稻草火，还烧了个黄。洗烟蹄，烟蹄子刮洗干净了。烟蹄子再冲洗一遍。烟蹄子焯水，混碱准备上，料酒。粉末子上来了，打得干干净净的。粉末子除掉，捞出来。锅里多倒点菜籽油，油热，混碱爆香。豆瓣酱，炒出荤油，卤烟蹄的馅料，烟蹄子好吃不好吃？要炒的香香的。老黄酒来上一碗，煎油，少来点盐，烟蹄子整进去，烟蹄子3分煮7分泡，火加上，先给它煮开。再给它泡上2小时，给点辣子，辣子烟葱切块。再切点姜蒜片，再泡点花椒、辣椒，烟蹄子卤好了，出锅，冻了个啪啪浪啊！锅里倒油。炒烟蹄子，油热，姜蒜爆香，泡好的花椒、辣椒放上，
来上些香辣酱，盐蹄子倒上，翻炒均匀，给盐蹄入味。这味道美极了。来一碗老陈醋，配菜倒上。盐蹄好了吗？好了，来吃锅。倒出来。哦呀，天气热，啤酒身上。来，上来一个。啊，好热的天啊！来，爆炒盐蹄子，吃起来。这盐蹄子弄了个辣，还有坑头。麻辣味足的很。这刚把盐蹄味道就是不一样，美得很。炒盐蹄子。今天这盐蹄自由啊！就是。这味道吃起来就是不一样。哦。这包炒盐蹄比胡辣盐蹄好吃啊！哎，盐蹄很着，精正常。干杯！你吃的满头大汗，你。你吃这事情。不个条啊，好了的吃。今天这盐蹄子吃的停不下来了。这一口太满足了。满足。来，来，干掉，咱们再倒。